色的部分。还好我至少没有成功，能够 留下这一条命来做好事。然后我现在得到的福报就是，先生对我很好，然后孩子也都很孝顺。他真的实际真的是改变了很多了，我也是被他感动到，就这个因缘就。真的实际，其实实际也是救了我本身啦。自从爸妈就是进入实际之后，两个脾气改很多，尤其是我爸爸，所以就是觉得很感动。吕仁和王美菊原本是对孕偶，所幸他们都愿意改变，共同挽救了濒临破碎的家庭。我们怎么做瓷器？家里的人支持，那就是看自己功夫有没有下到底。假如我们真正的功夫下到底了，家里的人都会被感动啊！真心的，互相的扶持的。我最开心的是听到了。夫妻同修，夫妻同修呢，成为菩萨伴侣，这互相的陪伴的行菩萨道，就会天天呐、都是同心、同志愿、同道、同修行，这样的家庭呢，一定是。和乐融融，也是呢，孩子的典范呐。孩子的典范，也就是呢，社会人人的典范哦。这就是真的，用我们的身体来弘扬佛法，这就是用典范呐，也是。弘法的方向之一，家庭和睦啊，就是呢，让社会祥和的起头，实在是非常重要啊。所以听到了家庭的和乐，有共识，对实际的方向，我就都很安慰，很开心。很安心啊！母女党、夫妻党、姐妹党，都有让人人呢看到了和乐融融的，那就是慈济的家庭啊，感动也是很开心的。人人呢，都有带着烦恼无明而来，带着习气因缘而来，带着由不得自己的，总是呢这样的莫名其妙啊，来到人间。我们大家都可以自问自己。我的过去是什么？我为什么来到人间？我为什么会在这样的国度里出生？为什么我的父母是这一对？我的家庭是这样的，是幸福，或者是不如意的家庭？那我知不知呢？是我将来要去的是哪里呢？有没有自问过啊？少，就是有，也是少，就是少，也会不知，因为呢，我们的
无明有存，还是存在无明啊？累生累劫来的，一层一层的，层层重重啊的烦恼无明啊！你众菩萨爱观委托行的，那这形形色色啊，花花绿绿的，哦，无不都爱。那男生呢，事业这工作啊，那借口应酬，男人的这个偏差的观念、行为、生活，天天醉啊，天天赌啊，天天啊，哦，都有啊。回来呢，人不像人呐，啊，这妻呀，子啊，父母啊，都是拿他无奈呀，这都是很多。人间社会呢，都是男女呢离不开这一些事，所以呢，期待我们大家呢要有自我自觉。要如何自觉呢？那就是需要从法中去体会哦，那体会。我们为什么要那样的复杂的生活啊？我们为什么要那么多的来伤害自己的身体，来污染我们的家庭？而且呢，这样的无明烦恼带给了妻儿父母的烦恼。吕元和和王美菊在热闹的街上开了间艺品店，夫妻共同努力为生活打拼。然而他们的家庭曾经一度很不平静。这个是之前想不开所用的那个伤痕啦，现在有时候都晚上睡觉手都会很痛，都有后遗症的。他们两个吵架，那我爸正在一直疯狂的扇我妈巴掌，所以呢，我看了就是很舍不得啊，就是也很舍不得我妈妈这样子，然后就咬住了我爸爸在打我妈妈的手啊。王美菊从未预料到，对她一见钟情的先生，竟带给她一段变调的婚姻。刚开始开店，伊阵啊嘛足欢喜的，想讲要好好来经营，结果伊就是。哦，较早即只鸡毛刀啊吼，嘛好我都九点过吼。拢伫啊咧。拢坐几点啊？伫礼拜啊。尾啊，全爱啉甲安尼了后，我就嘛无爱讲啊。即卖伊若咧逼我，就叫人家坐就走啊，走倒去厝的。啊，伊即卖若甲人出去啉吼，啉甲天光才倒来的时吼，会壮胆啊。就骂我，无你囡仔什么态度？哦啊，你晓摆啥吼？啊就开始一直骂啊，啊骂了后，伊就会开始摔物件、拼物件，啊就会动手动脚就打。先生种种脱序的行为让王美菊寒心，除此之外，她还得承受身为长媳的压力。长媳啊。必须要给人家生长孙，但是我生三个已经我感觉可以了啦，我就坚持不要了。到最后我也会累啊。我记得我第一次去堕胎回来的时候，我婆婆和我师兄都很不高兴。那一天我心情非常不好，我晚上我就自杀。我师兄剪刀帮我抢起来了，哎呀，就那时候开始就开始夫妻感情就有裂痕。那时候就谁也不让谁呀，啊，所以说我也有动手，也有动手。其实再怎么气也不可以动手。其实大人咱都往那个毛病，想做对囡仔那种伤害是很不该的。四度割腕自杀，王美菊都被救了回来。
在第五度萌生了断自己的念头时出现了转机。婆婆不开心，先生也很生气，那他也有脾气，所以彼此之间呢就一般的闹成了很不愉快，自己曾经呢也有要轻生，这种家庭啊，实在是当他的孩子呢，真的也是见惯了啦，见惯而不怪啊，都是这样的过日子啊。但是呢，后来因为他看到了一出大爱的八点档啊，日出见春梅啦的那一出戏，被泼硫酸啦，那毁容啦，这是一个真正的很悲惨的一件事情。他的行动啊，好像呢都是很避开人，那慈济人呢真的都是很鸡婆啦，一直要接近他，愿意呢说要从他的皮肤给他看到了这一出戏呢，美菊呀，他触动了他的心。慈济人可以这样子，为什么我对自己的先生呢一直在折磨他，一直都彼此之间这样的闹得不可开交，所以他选择要如何走入慈济，抚平自己的心。因缘总是不可思议啊，老托的功啊，刚好呢就在他的店的附近啊，也是这样子呢，他就是去找他王承慈，就辅导他呀。这一对燕偶就是被他渡的啦，伊就教伊讲哦，你爱忍，自己忍住吼，会当呢解决真多代志。看，这都是他在劝的他们夫妻的吼，这是生命的贵人呐、啊，忍就是六度之一呀、啊，忍，所以劝呐、啊。夫妻彼此之间忍一下，气过了，那就是和和的、欢喜的，这就是法呀。王师兄，谢谢。王美菊在慈济里心灵有了依靠，更希望借由像家人般的志工接引先生进来。王师兄。今天煮什么好料的？哦，香公公的，那个，不够香的，红烧面啊，红烧面啊，素的牛肉面啊。哦，较早诶，活动煞我来洪师兄因家，我煮红烧牛肉面了恁食，但是我咧糊几包糊无牛吧，结果洪师兄来讲，歹势，这是素的牛肉面，哦，好料的来啊。洪正师兄就会煮一些好吃的啊，哦，红烧素牛肉面呐，哦，请我师兄吃啊，啊，我师兄就吃得很开心啊，啊，一次一次的跟我出去参加茶会啊，啊，伊就愈来愈精进了，就安尼入来。好，出发。阮师姐啊，拜三伊是拢免人讲啦，伊就时间到，伊就拢主动伫迄个星光银行啦，小等啦吼，啊我去开车，啊来阵伊就开起车，路咧伊就开起哪路哪塞啊，啊我去开车来，我就哪贴，所以讲也只感恩阮师姐啊吼，安尼甲我看头看尾吼。如今夫妻同心做环保，更推广到北屯区的派出所。
带动警察朋友一起做资源回收。所长好，所长好，哦，要见面了，哎呀，今天一起爱地球，爱地球，爱地球，走啊，请你，都过来可以回收，回收，回收，哦，来，别人为了回收了。哎呀，哎呀，哎呀，就去去星光银行收了，再搁倒过来吃。真正在做哦。哎呀，哦，阮孙仔环保足好做个啊，警察菩萨啊吼，对孙仔印象拢真好啊，因为孙仔足热心个啦，伊做环保做到予人个足认同个啊，啊，大家拢爱伊去啊。看看，连警察他都渡啊渡来做环保啊！现在夫妻呢，同心、同志愿、同行菩萨道，多么开心啊！两个人合起来，都见证了佛法落实在生活中的快乐。就是我们要有这样，人人呢本既有佛性啊，我们应该呢每一天听闻的法，就是要入心，还要应用在日常生活中，这都是我们要把握当下生命的价值，这是要自己好好的利用。方向对了，那对的事情做就对了。哎呀，你要注意哦，哈，要吃哦，哈。我师兄，我觉得他在做瓷器是真的非常的真诚。我师兄常常爱讲，做主角，咱要做，咱就要做啊好，咱袂当让师傅落亏。其实我到最后，我是很感恩我师兄，因为伊陪伴我安尼行哈，我安尼。要咧做主坐轿，才尔啊圆满。师父讲吼，翁仔某吼合心啦，烂土就变黄金啦。啊，阮今仔就是已经真正烂土变黄金啊。你要走一个菩萨道，你一定要夫妻同修，理念相同，比较不会有障碍，你会做得更顺。师父讲啊，通教养就好啊，各一半的心。用的瓷器，我感觉讲越做越欢喜。我认为我跟我师姐现在就很满足了。从前王美菊只会埋怨吕元和，现在夫妻有了共同的志向，家不再是战场，而是修行的道场。瓷器是怎么做的呢？为什么大家都做的那么样的欢喜呀？那样的甘愿投入啊，到底呢？这是出现在哪里？什么法让大家呢自我体会啊？服从会，对，大家要为社会造福，那么造福啊，就是要投入，要去做，越做越欢喜。所以呢，服从做中得欢喜，付出无所求，还要说感恩呐、啊。这不都是呢一个？比人性的崇高还要更上一层楼吗？大家仔细的想一想，这不就是人生呢最大的福报吗？善解，善解多么重要啊！各位，我们人与人之间为什么会对立？人与人之间为什么会互相的明争暗斗？我们的社会为什么那样的混乱啊？那普天之下为什么灾难会这么多啊？
那都是起因呢，是人的心。不懂得善解的人呐、啊，起因呢，都从自己的烦恼开始。有了自己的烦恼，就会有彼此对立呀、啊。所以，小的从自己的家庭、兄弟姐妹、夫妻，或者是婆媳，难免呢都会有家庭的一些彼此之间呢、啊、心灵的打结，哈、哦，心灵的怕感啦、啊。那何况呢夫妻之间呢？所以每一个家庭，人人呐、啊、都有一段的心灵波折过，所以我们修行就是要如何呢？让心啊懂得善解，把自己的感觉啊，就要去体认到别人。那咱爱了解别人，咱家己呢，从咱家己的感受，将心比心想，所以啊，懂得将心比心想，然后呢，我们会了解到了，要彼此善解啊，能这样子从家庭的和睦啊。而把它扩到了邻居，扩到了社区，扩到了社会，那这不就是呢净化人心吗？这是七月在花莲静思堂慈青心灵成长营所演出的话剧，台上最右边的是就读慈济大学的蔡博义。大家好，阿弥陀佛，我是蔡博义，我是蔡怡婷。十二年前，当时八岁的蔡博义和姐姐一同来大爱电视录制新年特别节目，两人穿着特制的服装宣导环保，可爱的模样让人疼爱。但是妈妈赖丽敏却曾在节目访谈中说自己曾经拿孩子出气。以前我很忙的时候，她只要跟我讲话，我都会跟她说，好了，你说快一点，我没有那个美国时间啦，你快一点啦、哦、对，那所以就是她也是会很多话都会不敢跟我讲，因为真的太忙了。我们从结婚前买车子买房子，然后结婚生孩子创业，在很短的时间之内就把人生这几样大事完成，所以在经济的压力还有家业事业整个很沉重，所以就整个脾气变得很不好，然后都会把不好的情绪就发泄在孩子的身上。但是这两个孩子呢也是很懂事啊，因为呢他的学校呢有在静思语教学啊，所以知道要如何孝顺父母啊，要怎么样呢让妈妈能快乐改脾气啊。所以呢我们有办了一次呢亲子生活营，那孩子呢就吵着妈妈要陪他来亲子营啊，所以妈妈这样一投入了以后呢，发现到了原来自己的孩子呢是那样的有智慧，那样的可爱啊。师公说手做好事才是好手，脚走好路才是好脚，然后要戒慎虔诚。我是先接触到我们的静思语，那我才发现说原来我们在教孩子不是我们告诉他你应该要怎么样怎么样，而是说我们自己要先以身作则，先做给孩子看。
资源回收宣导环保成为赖丽敏全家共同参与的活动，从中亲子关系也获得了改善。有的呢是为儿女而烦恼，想尽办法要把儿女带进来，让他们接触到瓷器。这个呢就不一样，是幼小的孩子啊，想要如何度尽他的父母。所以说来，这实在是佛性平等啊，而智慧人人不增不减嘛。看到了这样幼小的孩子这么懂事啊，真的呢童子。所以常常跟大家说，赤子之心就像这样子，小孩子啊很纯真啊，看到孩子呢上台啊，这个背起敬师以来，或者是呢表演啊，都是很可爱的。他发现到了孩子真乖真可爱呀、啊、那么孩子呢就开始呢让妈妈呢常常来接近慈济哦。所以啊，这一对姐弟啦、啊、很乖，总是呢爱妈妈参加慈济，家事呢他们姐弟都分担呢，让妈妈呢很快乐啊，这个脾气呢慢慢的改变过来了。妈妈常会带他去做环保，那一家人呢在环保的时候呢都是欢乐融融啊。尤其是也处为陶杰呢，就是一个环保站嘛。所以呢这种的爱啦，一家庭的爱真的环境啊可以改变。在蔡伯益的成长过程中，妈妈也鼓励他参与慈善。慈善的部分我们一开始比较有接触的是在南亚海啸的时候，那时候有募款，街头募款。那时候就妈妈就有跟我们说，就是世界上有这个地方发生了这样的事情，那我们为什么要去做募款的这个活动？到后来莫拉克风灾真正发生到台湾，那我们就有亲自，就妈妈带我们去到屏东林边，就跟着慈济的事故师傅一起去帮忙亲近家园。那真正看到才知道说，所谓的苦到底在哪里。赖丽敏用心守护孩子的善念，对蔡伯益的人生有举足轻重的影响。而蔡伯益从中学开始选择在慈济的教育体系就读，高中时曾经前往四川参加人文教育交流，大学选择慈济大学传播系则是他慎重思考后的决定。本身是因为应该说认同一个团体是因为我先理解，所以认同然后投入，所以在从小实际跟着师姑师伯跟着爸爸妈妈一起从环保开始，那我知道说慈济到底在做什么，那进而就是投入在这个部分。然后后来包括像慈善医疗教育人文各个不同面向的志工服务当中，对自己有更多的认识，那也知道更确定自己未来想要做什么。所以就一直投入在这个里面。蔡伯益虽然与妈妈分隔两地，但两人都投入共同的志向，那就是利用时间做志工。相信啊，人世间啊，到底生命长短，没有人能自我知道。可是我们呢，能了解到了佛法，佛法现在的人间呐、啊，不只是听听就好，听来要赶快做。因为现在的科技发达了，现在所认识的佛法跟过去是不一样啊。过去呢只是听啊听，多听一点道理，那么了解一点佛陀的话，但是只是听来理解啦，要真正的身体力行谈何容易啊，
因为呢，人心隔肚皮啦，所以呢，有的时候，当母亲的希望把她的心啊，期待的孩子能听话，也不简单哦。明明呢，儿子是妈妈肚子里怀胎呀、啊、生下来的啊，那跟着连日成长啊，长大了啦，妈妈说的话呢，不见得孩子能听得进去哦。背道而行的母子心啊，脱离的很遥远的，比比皆是哦。可是呢，看到了孩子呢，花心立愿啊，愿意呢投入慈济哦，感恩妈妈这样的，我就叫我如何不欢喜呢？常常都说，人人既有佛心，赤子之心啊，他的心很干净，没有烦恼，一闻则通，通达道理啊。看到了这样的孩子呢，因为他的心啊，没有受太多的污染，他来人间也可以呢，这样影响到了父母家庭那亲戚。所以我们要相信啊，慈济这样的宗门，这样的团体，美在每一个人的身上。释迦牟尼佛人间度化，不分轻松，但是呢，一般来讲啊，度他人那容易，度自己的至亲人是更困难啊。但是佛陀伊的德啊，成佛了以后呢，就几年后回去迦毗罗卫国，父王欢喜啦，希望迦毗罗卫国人人呢都会当亲近佛法，这是真理，期待国家人民啊，人人会当得到真理啊，身心平安，这些净欢王啊的心愿。所以也下了命令，只要是家庭啊，有两个后生，两个衣袖，都会当和伊个囝上少一个去出家啦。伊相信释达多太子呢，成佛了后，成为大觉者，所感悟的天地人间宇宙真理，这绝对是无偏错，应该人人呢就有道啦，要赶紧呢接近这个真实的道理，才是伊个国家的幸福。佛陀的身形让父亲净饭王了解佛法可以净化人心，有益于社会国家的祥和。国之本在家，弘法就从家庭开始。2017年6月，杨国英和太太施玲玲及妹妹杨碧芬来到慈济板桥园区参加海外志工干部研习。三人之中，杨碧芬最早皈依正言上人。5年前同样的场地，
杨国英的两个女儿杨贤思、杨贤儿也在这里受证，成为慈济委员。今天啊，我们家是两个，我这两个女儿受证，跟我的二姐，啊，三个人受证，但是我们七个人来参加。我妈妈在那边，妈妈，大姐都来。希望啊，明年还有更多的家人来受证，感恩。杨国英等了15年，才等到女儿受证的这一天。其实我进来的时候，1997年进来以后，就1998年都有带他们参加慈经的营队了。但是可能那个时候，当然参加以后，他有活动一个时期，后来就因为可能要读书。就没有再参加活动，啊，后来就是在2011年就尽量带他们来台湾，带他们来台湾的时候就好像可能是一年成熟了吧，所以他就自己说他要来参加见习。然后就来参加四合一的营队，然后就继续进来到2012年就受证。杨贤思、杨贤儿受证后，陪伴祖母杨科印志一起做志工。好了，最后哦，出来的人就大家清气，这个无真毒的，不是毒的物件。杨国英的太太施玲玲则做先生和女儿的后盾。上课不上课一样嘛，因为你们做的事情我都知道，在家里有的时候在开会啊什么，我也都在那边，所以我就觉得不需要上课，也没有人在说你们应该要去培训啊，要去什么。那后来他们到那个阶段，其实师兄他已经比较先投入了，我说家里总要有人照顾啊。但两个女儿却用另一种方式鼓励妈妈。那个时候就是她说哎，我们去受证了，你会一个人留在后面，我们都在前面。那我就说好，我赶快马上追上来。2013年11月，杨科印志85岁，他与媳妇儿、女儿、女婿一起在慈济三重园区受证了。我年纪已大了，我也没有什么地方好坐，也没什么力量了。他说没关系啊，所以我看到我是跟我女儿、跟儿子、跟孙子一起，他们鼓励我了。你如何发心？如何发愿啊？花心立愿啊！你投入啦，有从你的家人的这周围那发现到了许多感人的事情。刚刚我们不也看到吗？这菲律宾呐，整一大群的家族菩萨，你想一下。一家人都是慈济人，同心同志愿啊！这个家庭呢、多么和睦，多么温馨啊！人家说啊，家和万事兴，家和万事兴啊！何况呢，一家人啊，都是菩萨哦，这样的造福人群。这样的家庭，那一种的心情哈，那女儿也说，父亲对她的期待，15年呢，一度因15年呢，啊，都未行哈。那有一次啊，她回京市啊，那我说话，她那个时候中文，我想她也听得很不清楚啦，很不通啦，那。
但是呢，他就我说话一定都是有道理呀、啊，所以呢，不管我说对不对，他就是点头点头。好，那点头的时候，我就说，那你就开始要发心哦。现在哦，他好好好，所以呢，这样父亲度他15年度不起来，还是我的几句话哈、哦，把两个女儿也度起来了。所以。这就是缘呐、啊，他跟父母呢是小亲的缘，但是跟师父呢是法亲缘呐、啊，哈、哦，父母给他生命，师父要给他慧命，但是更令我呢感动的是，哇，一个多等来躲妈妈，还要躲阿妈，哈、哦，所以呢这样的全家度，哈、哦，这实在是。也是很令人感动哦。2013年11月8号，强台海燕登陆菲律宾，杨国英一家人在受证营队后就投入救灾。12月，杨家3代14人取消既定的旅游行程，前往重灾区独鲁万，协助居民重建家园。当时正是祖母杨科印智的生日。We celebrate her birthday every year, so this is like, I think this is a once in a lifetime thing, so it's important that we help out here. 可以给他们见识一下，人家贫苦是怎么样苦法，他们常常在温室里面哦，不懂得穷苦人家，你告诉他，他也听不懂。从初期调度重型机具，加速灾区清扫，到后期兴建大爱村，辅导村民谋生，都能看到杨家人为海燕灾民付出的身影。他们放下舒适的生活，虽然忙碌劳累，却充满欢喜。我想为别人做事情，这个是也是一种帮助别人，看到别人看到别人得到你的帮忙，他们的喜悦在我们来说，我们就是我觉得说我们的喜悦比他更高兴了，你会觉得那种欢喜比真正拿到物资还高兴。是对，就以这样的感受，你就会一直在想说继续做下去。当然希望说家人也你的感受，你也希望，当然希望说家人也是跟你有同感啊。我40岁就退休啊，就吃喝玩乐去啊，但是总是觉得说很无聊了，对不对？那参加慈济是感觉上是说，因为像我是觉得说在慈济里面其实就是一个让自己有机会休息，感觉上20年前的我跟今天的我可能差很多。比如说我没参加慈济，可能我今天还是吃喝玩乐啊，虽然在慈济里面我觉得我真的有一点是吃喝玩乐，但是比较有意义，而且有做一些事情。我觉得比如说我往生的那一天，我们基督教说我们会见到上帝嘛，还要跟上帝报告，应该那时候可以跟上帝说我没有白走一趟。一条路就是互相骂，互相勉励，所以看起来就是可以，这条路是一家人可以走的路，而且很宽阔的路。我想全家人一起做，当然是每一个人啊，每一个人进来都是会希望这样的啊，全家人一起做当然要比较说第一就是没有阻碍啊，第二你就会得到更多的这些支持啊，
所以做事就比较当然比较容易。对，但愿啊，各位菩萨们，你们的身边周围应该也都有这样的哈、哦。那度亲人很难度了哈、哦，啊，不是难度，是因为我们的功夫没有做到。我们平常呢，对外面的功夫都很好，因为呢，你对人人都很客气呀、啊，好，那对人人都可以容忍呐、啊。可是呢，回到家里呢，一回到家就用脸色给人家看呐、啊，那人家一问你说啊，你怎么那么晚回来？你就开始摆起来一个脸色说，你不知道我很累吗？那这种的哈，都是对俗妻呐、啊。总是呢有那一分的少了那一点哈、哦，那谦卑啊啊忍让啊哈、哦，那一种的温柔哈、哦，好像呢缺了这几点呐、啊。这几点假如呢都弥补起来，我相信呢你们自度家里人哈、哦，那全家都是菩萨这样的。这全家，这个天伦乐哈，乐融融啊哈，所以啊，这家庭和睦，绝对呢，家庭都是很兴隆，家家都是那样和睦啊，社会呢一定会是祥和的。现在的天下，少不了任何一个人。当然也少不了我，少不了你，还有他们，所以我们要彼此成就道心，希望呢，我们要度更多人。